港中医药电台，网址 www.ahontp.tw。四进八公新比例，七情六淫插病情，单个完善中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知，阿红健康万堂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师李明杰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五，我李老师阿红诚恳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例医案，以及着名床、药方免费提供。对中医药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为平安，腹肚定定咧做药厨，心情为轻松。未顺遂的朋友，来，大家互相知识的这个相交换。人讲见一时，中一智，先生显示自然福。无小气言，互相研究，互相探讨，在临床上有这个参考。敬请注意先进动刀，多加批评指教，感谢努力。各位亲爱的阿红健康问谈，咱这网友观众大家红运快乐，大家好。来，又搁甲咱这个阿红健康问谈第二这个单元吼。来，咱现场电话台北控22777-138，现场电话台北控229-777-138。来，咱今日吼，这个中医处方，咱就来讲一贴。这个小草汤来做加减吼，会当治疗这个咳嗽。来，咱来看临床伊的这个经验啦吼。那么一般中医认为讲小草汤治疗寒热往来的这个咳嗽。那么近代的这个医家董永川伊著作这个肺症论吼，内面伊讲即个好法是肺症之第一良方啦。在肺症伊的即个治疗当中，吼，也会顺安尼真konkr快用即个小草汤。那么小草汤甲其他伊的即个汤头啊来合并啦吼，譬如讲有即个草桂枝汤等等遮，哦，啊，着小草汤啦，大草汤啦，吼，遮，吼。那么肺症论伊的咧咳嗽，内经有伫咧讲吼，五脏六腑拢会嗽啦。这咱中医才有，你若讲互西医听吼，西医甲你笑死的。五脏六腑会引起嗽。肾虚嘛会引起嗽啊，对毋对？虚当然引起嗽，逐个较无排斥啦。肝会引起嗽，倒一个要相信，
对毋对啦？也鼻会引起扫，倒一个要相信，是毋是啊？心会引起扫，倒一个要相信。所以若是扫久啦，有会变安怎？有会变下久。那扫久下久，都有一贴叫做人心甲解散啊。就是安怎往人心，就是扫久虚啊。这拢一定爱用过即贴，效果就有啊。你甲看，甲解即马真贵吼，甲解即马真贵。好来，咱进入主题吼。那么《内经》有伫咧讲啦，五脏六腑拢会当引起扫哩。那么无不足伫咧胃，关于即个气。那么上调分气胃治疗已经真详细啊，敢若有一方会当统治气胃者，就是小草汤。那么气血性爱加啥物啊？爱加麦门冬，心血性爱加黄连，黄连当退心血，麦门冬会当退气血。其实的时阵啊，黄芩嘛会当退气血啊，但是在遮因为黄芩若是有气血咱即个小草汤内面的时阵啊，有气血，所以爱搁加即个麦门冬拄则咱伫咧讲的心血若大，加黄连，搁加当归肝血大，搁加当归，搁加黑黄连。若是要安怎伫咧扫，是血符伫咧气的，爱搁加五倍子、五味子。来收敛那么五更扫是实质的即个火，若是甲阴时那么我来讲，拄则讲即个五更早调，较早拢皇帝伫咧办公，拢五更早调。五更早调到底是啥物时间呢？就是透早5点，卯时。卯时，怎阴时咧？阴时就是3点到5点哩，3点到5点。所以3点到5点，在中医来讲，伊是流入即个气经，所以爱加啥物啊？加来服气。痰经条的气滞，即爱搁加瓜蒌松，还是瓜蒌仁。旋服花、杏仁、桔梗、蛇干、川贝母等。若是水饮上冲爱搁加丁力子、桑白皮这拢伫咧治水的就对辛夷细辛、五味子。若是有寒，爱搁加干姜。熏茯苓，若是兼有外感、发烧、胃寒、十片、头痛，来加扫，爱搁用个小草汤加荆芥，加紫苏、杏仁保护。那么小草汤伊会当通水津。散恶血，升清降热，做宜幼做宜幼，那么加减合法合理就对了就会当促进奇妙啦。所以伊即个《内经》讲遮就是咧讲其
虚劳失费伊的即个扫，那么就爱通水灯、散污秽、升清降炉，会使讲深入了解小草汤食。那么由于即个水灯不保，甲有污秽所引起的即个家扫，就会当思考着用小草汤来做加减治疗啊。若是无明显正虚，小草汤内面温补伊的即个药啊，会当比较的用较少的，吼，迄就是讲莫用。那么小草汤即个温补，就是即个内面有一味即个姜母啊，吼，柴芹、生下、草姜、枣，对毋对？吼，啊，甲即个红枣吼，即个姜母甲红枣，吼。即尽量莫用，若安尼生就袂动火啦。哦，意思是安尼生。那么以上小草汤加减会当治疗家扫，提供互大家诸位网友观众做一个 DIY 参考。好啦，咱讲到这结束，期待下周的讲这个网络讲这时间继续收看阿红健康漫谈。再见，拜拜。